金鸟没有犹豫，直接就去吃了罐罐。哇，黑猫警长吃，哈哈哈哈！你好馋哦。黑猫警长选择了罐头。警长，你还是比较有自己的主意的嘛，不像那些小吃货们，就知道吃，哪个都愿意吃，是吧？小饼干没吃，他闻到了罐头的香味。难道他只爱吃罐头吗？哇哈哈哈！你全吃了。真的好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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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真的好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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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真的好饿。